很多中老年人一咳、一打喷嚏、一大笑，一抬重物会发生不自主的漏尿或滴尿，通常是一种称为压力性尿失禁的情况。压力性尿失禁主要有几种原因。第一，盆底肌肉的松弛。盆底肌肉支持膀胱和尿道，怀孕、分娩和更年期都会导致这些肌肉的松弛，使尿道对尿液的控制能力降低。第二，尿道括约肌功能减弱，特别是更年期激素水平降低和尿道括约肌退行性变等，会导致在压力增加时难以保持尿道的关闭，从而导致漏尿。第三，膀胱和尿道的位置变化。随着年龄增长或者生育，膀胱和尿道的位置可能发生变化，影响尿道的正常功能，导致漏尿。除此之外，肥胖和慢性咳嗽也会增加腹部压力，因而增加压力性尿失禁的风险。怎么改善漏尿呢？当然，药物和手术治疗是严重影响生活时才最终采用的方法，相信大多数人是不愿意走到这一步的。那么，有效的锻炼是唯一的保守方法来改善。凯格尔运动可以有意识地通过收缩和放松盆底肌肉来增加其张力和力量，从而缓解和预防盆底功能障碍，改善漏尿。让我们学习一下吧。最基本的凯格尔运动，收缩盆底肌肉。想象你正在排尿，收紧用来憋停尿流的肌肉，这些肌肉即为盆底肌肉。收紧3到5秒钟，然后完全放松5秒左右，每次重复10到15次，每天进行至少3次。这个运动可以站立或坐着进行，注意背部要挺直。凯格尔运动进阶增强版。动作1：深蹲腿内夹，重复多次。深蹲可以强化下半身和盆骨区域的肌肉，包括括约肌。动作2：麦坎基式拉伸。趴着，手放两侧，手将上半身撑起，撑起的角度以盆骨不离开垫子，下腹部肌肉又有被向上拉伸的感觉为宜，同时紧绷住屁股的肌肉，保持着整套动作50秒左右，然后放松，再重复2到3次。动作3：直腿后伸。趴着，双手放身体两侧，2个脚重叠在一起，抬头抬肩，双腿绷直抬起，膝盖不贴着垫子，保持这姿势50秒，然后放松，重复3次。动作4：骨盆底肌锻炼。平躺，2个脚底对顶着，双手举过头顶，抬起屁股，挺起腹，保持1分钟，然后放松，重复3次。动作5：下腹肌锻炼。仰卧，抬腿，膝盖弯曲，绷直，反复3次后，双手举过头顶，然后慢慢放下到一定高度后，双腿用劲绷直伸宽，保持3到5秒后，再重新开始，反复多次。这个动作有助于增强腹部和骨盆区域的肌肉，促进血液循环。动作6：屈膝臀桥。膝盖弯曲，脚掌踩地，然后抬高髋部，挺起腰，不要拱背。双手举过头，保持这个姿势1分钟，然后慢慢放下，重复3次。必须强调的是，盆底肌锻炼每一天需要达到一定的训练量，并持之以恒才能见效。希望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祝你健康，请继续关注本频道的更新。